其实因为我们刚刚已经都有提到啊，不要这么说嘛，等一下讲的人就没劲了啊。弟兄们已经给我们铺了路，所以这个等一下请哪一位回答，给我们更提纲挈领。谁预备？你看，刚刚你们谁讲说都回答完了，现在他拒绝回答，没有人吗？第二大。第几组？最好的回答就是不回答。第几组是不是？我记得前一次那个你们那组人没有来，就是你带回答的，就是你是第几组？你是第四。那后来呢？啊？对，然后也是第二大组。哦，第二组没有就请第二组的组长来简单的答一下。这些真理不要怕重复说，这些东西你要知道，这个不简单的，你不要以为讲一遍就清楚，讲一遍大家就知道。那么请第二组的弟兄是哪位？哎，第二组在座的弟兄没有谁提到？哪一位是第二组？我不知道。第二组今天都啊没有啊？哦，那陈弟兄就豁免了。这大家不要吓到了，其实这些真理，这个我再说，我们的越操练讲，我们自己就越清楚。还有我们越操练讲，我们自己也越知道我们不清楚在哪里。所以我常在这边被迫清楚，因为陈弟兄给我这个最严峻的考题，每次要给你们出题目。你以为我是神仙我每次出题目我自己都知道，我常常冒很大的险，给你出的题目我自己并不知道该怎么办，那就迫使我这一周不要过好日子。那大家感谢主这个自己用功家，所有经过用功的这些宝贝就是我的丰富的资产。好，那当然感谢主。其实我觉得两位弟兄都说的算是触及了很多但是这个点是蛮重要的。我先提一下，就是17章，你要知道整个17章它是祷告，难读就是难读在这里。这个我们今天因为有李弟兄给我们已经回答了，所以我们很容易一下就抓住3个点，对不对呢？第一个就是父的名，第二个就是这个主的话，对不对？第三就是荣耀，对不对？你要注意一下，其实这3个点就是连于三一神。名是父的名，对不对？意思也就是说，这个名就是什么？就是父了。我们能够称神为父，这是不是一件小事？清不清楚？这个不是所有的人都有资格称神为父，就是连犹太人如果他不信主耶稣，他也不能称神为父。他们与神的关系还是受造的关系，清楚吗？所以在旧约的里面，你看这个神被启示为许多的名，比方说他是神，神这个字就是他的名之一，神这个字就是耶和华，就是信实的大能者。第二呢，他被称为耶和华，耶和华呢就是我是，对不对呢？但是呢，这个直到主耶稣死而复活之后，他才对玛利亚说：“我要升上去见我的神，就是你们的神；见我的父，就是你们的父。”然后到希伯来书，主不是说吗？我要向我的弟兄宣告父的名。弟兄们，今天我们在这里能够这么喊他为父称神为父，你真的胆大包天了。就像主耶稣当日在犹太人面前称他自己是神的儿子，他就是因为这个被治罪死。但是事实上他就是父的儿子主耶稣不是神的儿子，他是什么呢？对不对？但是呢，当主耶稣在那里称他是神的儿子的时候，这个整个犹太民族都震动起来，就是说你是健忘神对不对？因为你要称神为父，你把自己当成神的儿子，就根据这个他被钉十字架。所以你要知道，这个我们能够称神为父，这是一件多不得了的事对不对？好，那所以第一个在这里这个说到是父的名，就是说这个第一个使我们在一里同被建造的重要的因素，就是我们认识父的名，对不对？我们认识父的名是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有他的生命对不对好，这个所以这里说到是父的名，我在说父的名不是有一个什么另外的名，父的名意思就是
父这个就是他的名之一。神有许多的名，这个名啊，这个说他是神，万物都可以称他是神，因为他是信实的大能者，这连于创造。说他是耶和华，我跟你讲，是人都可以称他是耶和华，因为耶和华说到他与人的关系。但是说到他是父，我告诉你，你走出这个大门之外，满街的人都不能称他是父，除非他也是基督徒，他也是神的儿女。那只有我们呐，能在这里称他为父。哦，这不得了，对不对？好，那第二呢，就是话，话当然就是子的话，因为话就是子，对不对呢？话，这个太初有话，话与神同在，话就是神，对不对呢？这话来到我们中间，然后他支搭帐幕，化成了肉体，支搭帐幕在我们中间。换句话就是说，一说到话，它是连于子的。这样跟得上，跟得上，对不对？这是我们成为一，同在一里被建造的第二个重要的要素。那第三呢，就是这个荣耀。弟兄姊妹，这个主在约翰福音第7章在那说，这个耶稣这话是指的信他之人要受那灵说的，因为那时，但是那时那灵还没有，因为耶稣尚未得着荣耀，清不清楚？所以换句话就是说，荣耀当然就是指的神的彰显。但是呢，就是耶稣得荣耀，那是指的他死而复活说的。他在死而复活之后，他就成了那灵了，清不清楚啊？但是那里说他那个死而复活是指的他得荣耀，弟兄姊妹，换句话就是说，说到荣耀是连于那灵。你看是不是很宝贝啊？在这里说到3层啊，这个我们要在一里被建造，有3个层次，3个这个阶段啊，或者说有3面，这就是李弟兄的发表。这3面它就是连于三一神。好，那我要简单再回顾一下这一段。你要知道这一段是太宝贝，也是太奥秘。但17章为什么这么难读？因为17章它不是信息，17章是一个祷告。对不对呢？这个，所以呢，这个我们如果是要用读信息的方式来读17章，你就非常困难，因为它是一个祷告。比方说，邱弟兄，等一下你来给我们有一个祷告，你怎么来分析这个祷告？你怎么来整理这个祷告？对不对呢？这就不容易了。好，这个所以17章难就难在这里。但是你要破解这17章里的奥秘，它是有一个根据的，它是要根据14到16章，因为17章的祷告就是14到16章的。所以那么长的一篇信息的一个总结，清楚吗？14到16章是一篇非常长的信息。这刚刚弟兄们都说到了，对不对？14章讲到父的家，15章讲到死的葡萄树，16章讲到那灵的新生的孩子，对不对？父的家、死的葡萄树、那灵新生的孩子，都是这个一个着重在一个中心点，就是三一神要叫我们与他连结、调和、合并。也成为在一里的荣耀的彰显，为着要把我们也带进这个联调里面，所以到最后李弟兄讲说，在这里就不是3一喽，在这里是4一哦，懂了？这个3一是指的父子灵的3一，4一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些人也要依到他的里面去，而且那个一是与三一神彼此的一完全是一样的一。今天在地上人可以有许多的一。但是呢，都不是三一神那一种的一，清不清楚？这个人在地上许多的一，就是都是外面的。你同一个公司穿一个制服就一了，对不对？同一个军队穿一个制服也一了，对不对？这个同一个机关团体，我们都在那里同为一个目标也一了。但是这些一都是表面的，都是可以拆毁的，都是可以被分解的，对不对？这些一绝不是神所要的一。我问你，三一神能分家吗？三一神是因为一个利益而结构在一起的吗？都不是。那个一之所以不能分，是因为那个一完完全全是一个在生命性情和荣耀彰显里的一，它是不可能被分割的。那也是一个最高最宝贝的一。好，弟兄姊妹，现在三一神要把我们这些人也带进这个一里，你想想看，这是多不可思议的事，这是真的 mission impossible， 这是不可能。为什么？因为尤其再加上我们这些人堕落，对不对？我们这些人一堕落之后，这个堕落就把我们带到更多的分散里面去。弟兄姊妹，这真是没有指望的一件事。
但是现在啊，神要把我们带回到一里，而且这个一就是三一神那样的一，所以啊，他有这么长的一篇信息，就给我们看见他要怎么一步一步把我们带到这个一里，对不对？第一个是父的家，第二子的葡萄树，第三就是那灵的新生的孩子啊。那刚刚这个弟兄们已经说的很多了，我想不需要这个重复，我就稍微点一下。这个第17章这里先说到第一个要素就是父的家，对不对？不，我说错了。17章这个第一个要素就是父的名，对不对啊？父的名就是指的我们有份于他的生命，对不对？我们要同在一里被建造，使我们有份于这个四而一的一啊。这个第一个你先需要得救重生，对不对？所以这里说到这个父的名，父的名就是指的我们称他为父，我们能称他为父。根据什么？根据我们有份他的生命，这就把我们带进第一层的或者第一个阶段的一。听懂没？你要知道这一个阶段的一，它与什么相对呢？与罪相对。什么叫我们分崩离析，不能在一起？罪，人犯罪之后就分裂了，对不对呢？这个人一犯罪，第一个亚当就跟夏娃就分裂了。原来亚当看到夏娃多喜乐，这是我骨中的骨，这是我肉中的肉，我们从此以后再也不可分。我跟你讲，一犯罪之后，马上说神啊，这是你给我的女人啊！这就看你干的好事啊！不但啊，人与人不一，人与神也不一了。阿门。阿门。这个夫妻两个人结婚前，你追我，我追你啊！哎呀，我天下除他不嫁，我天下除他不娶。我跟你讲，等到家里有了孩子，孩子不听话，妻子都怪丈夫，这是你儿子。丈夫也怪着，这是你生的，都不简单。我跟你讲，阿门，阿门。所以使我们分裂的第一个因素就是罪。所以你要知道，父的名这一段，他提到一个相对的东西，灭亡，对不对？主说我保守了他们，其中除了那个灭亡之子，就是犹大，他没有办法，他在永世以前就被命定，他没有得救，对不对？这是被命定，他是那个灭亡之子。除了那个灭亡之子。灭亡跟死的意义不完全一样，清楚吗？主耶稣也死了，但是主耶稣的死不是灭亡，灭亡是指的神对罪的审判的结果。所有的罪人不是要死，所有的罪人是要灭亡。所以第一层的这个神的生命是解决了第一个叫我们不能依的最基本的因素就是罪。那第二呢，叫我们不能依的第二层的因素就是世界，对不对呢？这个世界霸占我们。世界就系统，一面来说系统化，一面来说也把所有的人完全分到各个不同的领域里去了。所以第二层的一需要什么？需要主的话。跟得上跟不上？这是主的话，对不对呢？主的话圣别我们。圣别是什么？就是把我们从世界里面分别出来，对不对？叫我们脱离所有没有神的那个凡俗的霸占我们的事物，对不对？你得救了没有？当然得救了。你从罪里面得释放了，当然得释放。但是呢，今天早上你为什么能来到这里？因为你更从世界的霸占里面也得解脱了，对不对？若是我们现在聚会，我们亲爱的黄弟兄，哎呀，这个花园着迷太深了，他还在那里修剪还在那里，你看他就不能跟我们聚会。但感谢主，黄弟兄他一到聚会，剪子一丢，水桶一丢，来聚会了。你们也一样对不对？还感谢赞美主我们都从一切霸占的事物里面分别出来，叫我们有更深一层的义，对不对？第三层最深的就是己，第一个是罪，第二个是世界，第三是己。所以第三层的义就是这个使我们达到荣耀，那是需要我们被成全的。在这里，这个荣耀是什么？荣耀就是父的彰显。弟兄姊妹，我们要在这里一同的彰显父，那就必须要求我们都从己里面出来。为什么今天这个神的荣耀不得彰显？就是我们这些旧造人都要表现自己，都希望表现自己，对不对呢？这个我们越希望表现自己，我们就越在那里没有办法达到一的情形。这样大家清楚吗？所以弟兄姊妹，你要知道，我们羡不羡慕神的荣耀？小孩说羡慕。但是刚刚顺心利用有一句话，那是很经典的，非常宝贝的。他说：“你要知道，父把这个荣耀赐给子。”你说好吧，好啊，羡慕不羡慕？羡慕。但是父把荣耀赐给子的意思，就是要子去死，懂不懂？就是要你死嘛，对不对？父说：“我要把荣耀赐给你。”那意思就是去死吧。主耶稣不定死十字架是不能进到荣耀的。
现在就是聪明人就都不打了，考虑3秒钟，对不对？要荣耀就必须先什么？那个死什么真正的了结，就是否认己嘛。主耶稣生下来那天就已经在死的里面，他一路否认己，否认到十字架上，否认到底啊！弟兄姊妹，那个彻底的对己的了结，就提供了一个条件，叫父能够把父自己的那个荣耀和彰显完全的赐给他。对我们也是一样。所以第3层那个荣耀的义是需要说到成全。对不对？我们不只要从罪出来，不只要从世界里出来，我们更需要被成全嘛。什么被成全呢？就是叫我们越来越脱离自己，脱离自己，使神能够在我们身上得着完全的自由，彰显他的荣耀。弟兄姊妹，你要知道，连世界上的成全也一样。所有世界上的成全，第一个先不是教你做会什么，第一个先是叫你脱掉你所会的。哎，陈牛，你看对不对？像我听说他们这个 IBM。那个电脑很大的公司，他专门不找电脑专才，因为你这是专才麻烦了。你有一大堆你已经既定的这个知识，我怎么再来教你？教不来了嘛。所以他们反而不找这些，他们找那些不懂的人。不懂的人最干净，不懂的人最简单，教你什么是什么，教你什么你学什么。弟兄姊妹，在神的荣耀的事上，不容一点点我们的己在这里。所以我们需要为了这个被成全。好。那下一周我们的题目是，我们请那个荧幕打出来好吧？就是第19章这边有3个重要的表号，就是主耶稣死的时候，第一个就是血，第二个是水，第3是骨头，它不能折断的骨头。请你们预备回答一下这3件事它的属灵的表征。好，那最后还有2分钟多，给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的教会历史卷8出来了。这一卷不是我在讲，你一定要买。这个你看你们在卖瓜了，不是这一卷跟我们很有关系，因为卷8这一卷这个完全在讲19世纪，跟我们很有关系的一段历史，就是弟兄会。你们听过达尔比吗？对不对？穆勒嘛，对不对？这些都是弟兄会里面响叮当的人物那主的恢复是这个19世纪末叶，20世纪初在中国兴起。这个我们兴起的时候是非常承继弟兄会的渊源，那我不在这里细说了，这个弟兄，所以这一段的历史这个我们很需要能够进入能够深入，你就知道感谢赞美主的恢复是很不简单的那我没有时间多说我只解释一下，因为这一本它这个弟兄会，你知道，倪弟兄照倪弟兄讲，弟兄会他们当时被主大用的人就不下1000人之多。我们知道就是达尔比了，穆勒了，还有什么牛顿了，我们只知道这几个。事实上，他们不下1000人之多，他们弟兄会中间的大教师不下1000人之多。好，那所以我在这一本里面，我们只列了大概27位，也就是佼佼者中的佼佼者。那盼望弟兄姊妹能够借着这个总是我们更开阔。更能够有一点的多面的认识，好吧？那细节我今天没有办法细讲，请你们听。那重点是这样，因为这一本它比以前都更厚，内容丰富，所以这个成本的问题，我们这一本需要卖250块，好吧？那这个以前的都是200块，那如果以前的前7卷你没有愿意订购，我们还是可以登记，好吧？那现在弟兄们在后面有指示。